美女圣诞节收到砖头礼物，打开后太惊喜，创意太牛了。圣诞节的时候，很多人都会好好庆祝一番。除了小孩子要圣诞节的礼物，大人之间有时也会赠送礼物，而且是亲手制作的。妮子买来一些泡沫，然后又还有一个新手机，比这手机包装的大小，用刀切割开，把它制作成一个砖头的样子，看起来还是非常逼真的。创意真的是很不错，送给朋友的时候差点没看出来，拆开才知道。随后美女就用在塑料桶里面放上现金，找来了很多沙子埋进去，是不是觉得怪怪的？送给朋友让他找回一下童年的乐趣，随着不断挖掘像是在寻宝贝，成功挖出来了钞票，真是太会玩了。找来一些特制的材料，把它们都剪成滑板的样子，再配上巧克力，这样的花束还是头一次遇到，非常的好看，送朋友再好不过了。最主要的都是亲手制作，你有